桃园市八德区瑞发社区与不一样休息站联合成立的永续时尚共创基地，透过社会企业时装品牌 Storywear 与弱势家庭照顾者妈妈们一起将废弃布料重新利用。成立当天还特别举办了时尚走秀，邀请桃园市长郑文灿担任模特儿，呼吁大家一起响应环保，让时尚永续。专业模特身上穿的衣服是不是很漂亮呢？你一定很难想象，这些衣服其实都是回收布料再制而成的。桃园市八德区瑞发社区与不一样休息站联合成立永续时尚共创基地，透过社会企业时装品牌 Storywear 与弱势家庭照顾者妈妈们一起将废弃布料重新利用，不仅响应环保，也帮助弱势家庭增加更多的工作机会。那我们一直希望台湾可以变成一个永续时尚产业的标杆，那也许从我们开始，从瑞发里开始，我们集结了废弃布料的银行，然后由我们设计还有我们的团队二度就业妇女来制作，让整个永续时尚产业可以在国际上被看到。为了欢庆永续时尚共创基地成立，八德区瑞发里长特别举办永续时尚服装秀，不仅让休息站成员与李明亲自上场走秀，还邀请桃园市长郑文灿一起上场，并且进行现场义卖拍卖。市长表示，这样的活动非常有意义，将会把不一样休息站的故事制成纪录片，让更多人了解并且支持。那今天也举行了走秀，那走秀呢，也让我们的素人、阿公阿嬷一起参加走秀，那让我们的工作坊的这个同仁也参加走秀，我觉得非常具有价值，那所以我决定把这个故事把它拍成一个纪录片，让大家了解。那在我们的各种市集也欢迎瑞发里办公室把这个不一样工作坊的作品拿来这个来参加市集活动。永续时尚共创基地由八德区瑞发里提供场地，结合布料银行与企业力挺，未来也会开放给民众报名学习改造废弃衣裤。除了购买产品支持休息站，也可以回收旧衣牛仔裤，但请先清洗完再捐赠，让时尚永续。记者赖伟一桃园报道。桃园瑞庆里里长徐丽玉日前病逝，也完成了补选作业，由里长的女儿黄兴运当选。虽然是82年次的年轻人，但是长期关怀地方，也是社区发展协会理事长，里面对他都抱有很大的期待。黄兴运表示，将会将原有的服务再扩大，整合多方资源，让瑞庆里更美好。桃园区瑞庆里长徐丽玉前段时间病逝，因此日前公所也办理了里长补选作业，最后是由徐丽玉的女儿黄兴运当选。82年次的黄兴运不仅年轻，也是同德社区发展协会的理事长，他将继承母亲的衣钵，继续为乡亲服务打拼。变成了里长之后，那或许是会有很多的民众是他是急需要急难救助，或者说一些马上关怀，他来找我们。那其实如果说我可以就是连接协会的资源，那或者是说去拓展外面更多的资源来帮忙他们的话，因为有时候政府毕竟还不积极吧，我们的民间也是很有力量的。那我很希望是说，不管是在建设方面，还是说照顾我们的民众方面，我都可以有更进一步或更深入的可以去帮忙到他们这样。黄兴运长期关怀地方事务，许多里民都是借着社区发展协会认识他。里民表示，黄兴运热情，而且相当关心长辈与小孩，也把社区活动打理得相当好，对他未来的服务与表现都给予高度的期待与肯定。他很用心的在帮我们这个瑞庆里做这个服务，我觉得非常的棒。再来就是说，他 每一次对我们的那个老人家都非常非常的关怀，所以我觉得说他一定会做得非常好。我们其实离里长办公室也很近，离我们的活动中心更近，所以我们会看到非常多元的活动，那也常常会看到他就在我们深入我们邻里，所以其实我是因为这样，所以非常的支持他跟敬佩他，也非常的终于知道原来年轻专业会做事不是口号。黄兴运表示，当选里长后会把服务更扩大，除了积极争取经费回来建设瑞庆里，也希望把社区的服务对象再扩大，同时结合地方与社会的资源来帮助有需要的里民，让瑞庆里更美好。记者赖伟一桃园报道。艺术治疗着重的是创作的过程，而非绘画的技巧。艺术治疗师黄芊芊表示，许多人会藉由绘画的方式让自己的心灵更平静，产生出不一样的愉悦感。
在面对压力时，不少人会选择去运动、吃美食来纾压。不过，也有人会透过手作、绘画的方法达到不一样的宣泄，称为广义的艺术治疗。而究竟艺术治疗师的工作内容是什么呢？艺术治疗呢，其实在国外已经是行之有年的一种专业，它是心理治疗的一种方式。那当然，其实目前在台湾可能会大家普遍接触到会有两种，一种是属于比较医疗型的艺术治疗，那另外一种是属于比较广义的艺术治疗，它是一种有疗愈性的创作活动。我的工作是协助我们的病人、我们的个案，好，那先去了解他的需求在哪里。那了解他的需求之后呢，就是运用我们的专业，怎么样去跟艺术治疗结合在一起，然后透过艺术创作的方法，能够去达到他所想要的目标。其实艺术治疗这个名称似乎会让人误会本身需要专精于绘画，但事实上着重的是创作的过程，而非绘画的技巧。借由创作的方式让心灵产生疗愈的感觉，对某些人而言反而会使内心更加平静。一般坊间的人通常会认为说，可能是只有喜欢画画的人，或者是说会画画的人才适合使用艺术治疗。但实际上，在艺术治疗里面，创作并不是关于绘画技能，那也不是关于你学习一个绘画的技术，然后或者是画好看或不好看。事实上，艺术治疗里面的讲的是创作的本身，所以基本上真正挑战你，或者是你需要去学习的，实际是创作这件事情。艺术治疗提供个案借由非语言的方式表达自己的情感。然而，撇除艺术治疗这个代名词，其实艺术创作的本身就已经为不少人带来创作后的成就感与喜悦。记者尤佳瑜桃园报道。今年圣诞节，桃园市建国国中举办了一年一度的英语话剧公演，剧中探讨了校园霸凌、歧视等议题，甚至将化学实验搬上了舞台。演出话剧的英语资优班同学们希望透过有趣的剧情，让互相包容、尊重彼此差异的观念深植于大家心中。桃园市建国国中选在圣诞节举办一年一度的英语话剧公演，今年以 Love Yourself and Respect Differences 为主题，希望让同学们了解到尊重彼此差异的重要。这出戏就是在讲一个他有先天的残缺的一个男孩的故事，那希望这出戏可以让大家知道说，他身体残，虽然他们身体是残缺的，但是不要因为这样然后就去讨厌他们，或是不认同他们的能力。话剧巧妙结合了法国知名小说《钟楼怪人》的故事，探讨校园霸凌、歧视等议题，甚至还将化学实验搬上了舞台。建国国中校长表示，希望透过有趣的剧情，借此让平等友善的人权观念深植于孩子们心中。我们希望透过这样的一个剧情呢，可以让我们学习尊重不同的个别差异，同时呢，也能够跟我们所有的同学呢，可以和睦的相处，营造校园是一个非常和睦的一个友善的一个校园。这次公演是八年级英语资优班小朋友耗费一年半时间和老师们一同筹备而成，现场也提供双语字幕投影，方便所有同学了解故事发展，并从中学习英文。好，把这个学习融入了这个在他们的类似游戏中，好像在这个话剧里面，好，我们让他们去背很多的英文单字。同学们希望透过话剧，让更多人能有颗互相包容、尊重彼此的心，也让今年的圣诞节更有意义。记者刘雨婷，桃园报道。桃园市政府日前推动比唐光电绿能计划，因为民间团体的抗议而终止。对此，专家表示，台湾环境适合发展太阳光电，但是政府需要多与民众沟通，才不会浪费台湾得天独厚的环境。近年来，随着环保意识抬头，加上空污问题日益严重，许多民众开始担心火力发电所造成的空气污染问题。而台湾因为位于亚热带，因此日照时间长，具有发展太阳光电的潜力。对此，政府近年来积极推动各项光电计划，希望要发展绿色能源。桃园这个地方，以我们这个能源屋来讲，我们上面有装了8000瓦的那个太阳能板哈。那从去年的数据来看，平均下来呢，我们一天等效的日照可以到3小时以上，所以可以提供
蛮大量的这个太阳能发电啊，所以不管是台湾还是说特别针对桃园，我觉得都是相当适合发展太阳光电的。桃园市又称作千湖之县，市内有高达1000座以上的皮塘，而桃园市政府除了针对皮塘进行绿美化工程以外，同时日前也透过在皮塘上建设太阳能板，希望要推动皮塘光电，但因为环保团体的抗议，因此也让政府停下脚步。对此，专家建议市府应多与民众协调，才不会浪费台湾得天独厚的日照环境。桃园以前在有推了一阵子的皮塘的光电，那我觉得皮塘光电其实是可以推动的啦，因为有越来越多的这个研究的这个数据都发现，就是说皮塘其实上面盖光电其实是可以跟下面的那个鱼类是可以共生的，维持的相当好的一个共存的这个条件，只是说到底我们要容许一个皮塘的面积有多少百分比可以盖光电，这个大家可以再讨论。政府近年来积极发展绿色能源，甚至总统蔡英文还喊出了2025非核家园的目标，希望要发展再生能源来减少火力发电的碳排放。但随着时间的流逝，再生能源的发展却相当缓慢，因此专家呼吁政府应该多尝试不同的方式，借此达到2025非核家园的目标。记者王中君桃园报道。对于有关现在目前沸沸扬扬在讨论莱猪的问题，我们这次桃园市已经订定了这个食品安全管理自治条例，美猪美牛的部分，我们现在是不得检出任何的乙型受体素，来保障我们桃园市所有的市民的健康。这是年轻活力的桃园。这是繁荣进步的桃园。这是热闹丰收的桃园。活力之都希望桃园，因为有你的参与，桃园越来越好。